球双打姐妹花詹永然、詹浩晴，身为亚运第二种子，为亚运做足准备。除了他们，梁仁硕、李亚轩也打出好成绩。28号两组双双晋级，拿下女双半决赛。30号冠军赛上演台湾内战，女双金牌战首盘前两局双方互破发球局，詹家姐妹第三局再度破发得手，随后又顺利爆发取得3-1领先，接着就一路爆发，并6-4收下首盘胜利。第二盘开赛，詹家姐妹先破了李亚轩、梁仁硕的发球局，第二局也抢下2-0领先，但双方一路缠斗到第七局，比分拉锯到3-4。第八局，詹家姐妹保住自己发球局，第九局再度破发，中场以6-3只落二夺下金牌。接下来的队友跟对手，他们在这一周的比赛有很多场都是非常的纠结，但是他们在关键时刻都可以拿出韧性，拿下比赛或拿下盘点。我觉得这是他们非常大的优点跟他们的优势。那我觉得如果我们在后天的决赛面临到他们的话，我们要特别注意这一点。就正常打，然后大家都尽力，然后大家都不要受伤，然后大家都可以完成这样这场比赛就好。赛前两组人马都绷紧神经，台湾女双金包银也顺利拿下中华队第七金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